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当然要拍照记录啊，他又不是永远这么无忧无虑。可你的阳光优雅的漫步绿田的草坪，人鱼在诗歌墙壁弹奏着竖琴，圆弧不定用蜡笔制的明颜色暧昧的勾引我一听。哎呦我的妈！Somebody break your heart.